一头腐烂的鲸鱼尸体在1月29日这天突然出现在汕头东海岸，体型目测至少6-7米，应该是一头须鲸。毫无生机的尸体随着浪潮不断起伏着。有人说，鲸鱼的死亡是最浪漫的鲸落，一鲸落而万物生，应该让鲸鱼尸体回归大海才符合自然规律。也有人说，鲸鱼尸体容易发生非常恐怖的鲸爆，这头鲸鱼尸体到底应该怎么处理呢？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1月29日被人发现后，很快就有专业人士赶到海岸边。据分析，这头死亡的鲸鱼是须鲸中的布氏鲸。布氏鲸是须鲸科须鲸属的一员，喜欢生活在热带和温带海域，个头并不小，雌性比雄性大一些。目前人类知道的最大个体，体长达到了15.6米。这种鲸鱼本来就会在我国海域里活动，广东、海南等地的南方渔民偶尔就会遇上布氏鲸，只不过因为环境变化和过度捕猎的原因，布氏鲸现在数量也少了很多，是我国的1级保护动物。须鲸之所以被叫做须鲸，是因为它们的牙齿全是胡须形状的，从上颚向下一共有250到400根鲸须，这些鲸须像是巨大的毛发，也是须鲸名字的来源和吃饭的工具。在海洋之中张开大嘴，一次吞下巨量的海水，海水中夹杂着鱼虾等各种食物，然后闭上嘴将海水吐出，海水中的食物被须鲸挡住，就留在了口腔之中。须鲸普遍个头很大，蓝鲸就是其中的代表。因为体型太大，它们的平均寿命能达到100年，但繁殖率很低，交配后至少要怀孕10到12个月才能生出一只幼崽，大部分种群最低8岁才会性成熟，怀孕时间还要间隔2年。由于鲸鱼体型巨大，它们在海洋之中经常目中无人，也不怎么会躲避人类，所以每年仅仅被轮船撞死的鲸鱼就有大约2万只，是鲸鱼意外死亡的主要原因之一。不过这只出现在汕头的死鲸目前还不能确定它的死因。被发现的第3天，这只死亡的布氏鲸做完了简单的检查和放弃处理，被大型吊车转移到卡车上，目前已经被运到废弃园区进行无害化处理。都说一鲸落万物生，是自然界最浪漫的死亡。鲸落这个词最早出现于1991年，指的是须鲸、抹香鲸等大型鲸类死亡之后的奇妙过程。通常鲸鱼营养不足或生病死亡时，身体的浮力将会随着脂肪层的减少而降低，尸体会以一种缓慢的速度向海底降落。不过像抹香鲸和漏脊鲸这样脂肪含量很高的鲸鱼，身体总密度大于水，就会在海面漂上一段时间。这样的鲸鱼尸体能吸引非常多的海洋动物。鲸鱼为了适应海洋环境，在进化过程中提高了身体脂肪含量来增加浮力，也可以在海水中保暖。于是鲸鱼身体里 87% 的软组织都富含脂肪，一头40吨重的须鲸脂肪含量至少有大约2到3吨。其他海洋哺乳动物也是这样，所以都需要摄入脂肪含量高的食物。每当发现鲸鱼尸体，就是一场海洋中的盛宴，很多动物会围着这头尸体一直进食，直到尸体被吃干净，或者下沉到它们无法抵达的深海为止。当脂肪被啃食或者腐烂太多，鲸鱼尸体无法继续漂浮，就会逐渐坠落到海底。这时候鲸鱼往往已经腐烂的比较严重了，就会吸引来很多能食腐的小动物。由于鲸鱼体型巨大，此阶段将会持续4到24个月时间。经过第1阶段的分解，90%的鲸鱼肉会被分解殆尽。随后进入第2阶段，海洋之中的甲壳类小生物、软体动物以及多毛类生物将会入住鲸鱼体内，依靠着食物残渣过上无忧无虑的生活。那些异氧菌以及无脊椎动物会附着聚集在尸体骨骼以及沉积物上，继续进食。第3阶段是化能自养，厌氧菌将会进入鲸鱼残存的骨头里进行分解，以海水之中的硫酸盐为氧化剂，会产生硫化氢，大量海底微生物能够依靠共生来获得能量。到鲸落的最后一个阶段，此时鲸鱼的有机物基本被消耗殆尽，将会变成适宜海底生物栖居的礁岩。可以说，一条鲸鱼死亡之后将会触发一类生态系统演变。一头40吨的鲸鱼落下之后，可以为成千上万的海洋生物提供几十年甚至是几百年的生存资源，是海底的生命绿洲。虽然全世界的鲸鱼数量并不少，但海洋太大，人们很难检测到哪一头鲸鱼会在何时何地死亡，因此目前全世界发现的鲸落数量还不足50个。浪漫的鲸落基本只会发生在食肉动物众多的深海，
在浅海死亡的鲸鱼往往会被冲到岸边，然后大概率会发生世上最恶臭的爆炸——鲸爆。鲸爆到底是什么？有多恐怖？死亡之后的鲸鱼在微生物、细菌的共同作用下会开始腐烂，内脏以及食物在身体腐化时将会产生大量的甲烷、硫化氢、氨气等腐败的气体。腐化的速度越快，体内产生的气体就越多，气体将会增加鲸鱼尸体腹部、胃部、肠道等部分的压力，不断膨胀，直到最后皮肤到达极限，躯体就会直接爆炸。千万不要小看鲸鱼爆炸的威力。2004年，台湾就曾出现过一次可怕的鲸爆，在运送搁浅抹香鲸尸体的半路上，鲸鱼突然从腹部爆炸，血、内脏、肉、未消化完的食物等等腐烂的东西喷遍了整条街。腐烂血肉的味道本来就极臭，同时喷薄的还有鲸鱼体内积攒的各种腐败气体，弥漫在街头，就像是生化武器一般，感觉能把人活活熏晕。因此，一旦在海岸边发现了鲸鱼的尸体，就需要迅速采取行动处理，避免尸体腐烂，体内的气体膨胀。但有些鲸鱼体型太大，这时候往往就会将其分割切块，再运去进一步处理。如果鲸鱼的尸体已经发生了明显的膨胀，那就不能贸然移动它，以免内脏在移动中破裂加速爆炸。这时候就要先在鲸鱼身上切孔，将体内各处的腐败气体彻底排出。当然，并不是所有飘到岸边的鲸鱼尸体都会鲸爆，若是在远离人类的地方，自然会吸引到陆地上的食肉和食腐动物，由它们处理就很安全。动物的尸体会携带大量的病毒、细菌，因此出现在人类活动区域的腐烂鲸鱼尸体就必须进行无害化处理。目前主要的无害化处理方式有发酵法跟化学处理。发酵法是将尸体放在密闭的容器之中，加发酵剂，分解成为有机肥料。化学方法是切块后高温高压处理，最后统一填埋。可能有人会好奇，既然鲸落能够造福无数生物，为何不将死亡的鲸鱼扔回海里呢？其实原因很简单，鲸落需要很多海洋动物来分解鲸鱼的尸体，但这个条件只有在远洋深海海域才能满足。想把这坨鲸鱼尸体从近海浅海运出去，比拉上岸处理要难得多。如果鲸鱼尸体一直待在近海，就需要更长时间才能腐烂沉底，这期间腐烂的尸体容易滋生出很多病菌，对近海渔业以及生态都会造成影响。如果再次被冲回岸边，对陆地上的生态也会有不小的影响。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8月31日，浙江青田县发生了一件大事。滩坑水电站水生生物增殖放流站的几名工作人员紧紧地盯着恒温孵化箱里的几枚蛋。从昨天发现这几枚蛋有孵化的迹象后，站长叶成义就一刻不敢马虎，一直盯着培养箱，生怕出了什么差错。凌晨1点半，正是人昏昏欲睡的时候，培养箱中的6枚蛋中，终于有一枚破开了道小口，一个看起来就像是鳖的脑袋从蛋壳里钻出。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从外形上看，这只动物和鳖真的很像，只是头部要小一些，脖子不能伸得太长，背甲在前肢处开始和颈部的皮肤相融合，头部无法全部缩进体内。尽管外貌平平无奇，但这只动物珍稀程度却能和大熊猫、金丝猴、白鳍豚等动物相提并论，甚至数量比大熊猫还要稀少，被称为水中大熊猫，同时也被叫做神兽国宝，它就是螈。目前全国人工养护的成年螈仅存13只，全中国的螈可能仅剩下200只，而野外个体更是稀少。自从2015年起，2只野生的螈先后被青田螈保护处寄养在增殖放流站以后，站长叶成义已经等了这一刻足足7年了，如今终于有了收获，成功的孵化出幼螈。这次孵化也证明了野生螈能被人工繁殖的可能性，也许将来会成为螈种群资源恢复的重要手段。螈是一种古老而珍稀的动物，在自然界中生活了1.75亿年，它也被认为是神话传说中龙的第6子，也就是霸下的原型。霸下是我国的一种瑞兽，外形似龟，善于背负重物，背上驮着一块石碑。螈是鳖科螈属动物，长相像鳖，也可以说长得像龟。而且别看刚孵出来的幼螈小小的一个，看起来还没手掌大，但它可是我国境内最大的鳖类之一，体长能长到60厘米，大的能长到1.2米以上，相当于一块常见的圆桌大小。全国只剩200只，被认为是龙子霸下的原型，
这种动物就是猿。猿的体重能达到50公斤以上，最大的能超过100公斤，力大无比，负重能力超群。据说曾经有人做过实验，在一只80公斤的猿身上压了150公斤的石条，又让6名壮汉趴在石条上，总重量估计已经超过500公斤，但猿仍然能背负着他们往江心爬去。这个故事不知真假，毕竟现在猿已经成了濒危动物，也没人敢真的来这么一次实验，试试猿是否真有此神力。不过猿的负重能力无疑是十分出色，在中国的众多古籍中都有对猿的记载。龙子霸下一说也是这么来的。比起一般的鳖，猿的脖子没那么长，也不能像鳖一样灵活的720度扭动脖子来攻击，它只能咬到面前的东西，因此它们捕食全靠腹肌。它们的背甲比鳖要更扁一些，而且在背甲两边还有比鳖更厚更长的裙边，这使得它们钻地的能力比鳖更强。钻入泥沙底下后，猿只会在外面留下一对小眼睛和短鼻子，这也是它们区别于鳖的一个重要特征。它们的鼻子比鳖要短得多，而且它的牙齿很锋利，能咬开螺和贝的外壳，因此被它们咬一下可不是开玩笑的。为了维持庞大的体型，猿的食量也非常大，每天要吃许多鱼虾螺贝。如果是在秋冬季节，它们交配和冬眠之前，猿一次能进食相当于自身体重5%的食物，即使没能吃掉足够多的食物也没关系。猿的耐饿能力很强，有人捕捉到猿之后，发现它们不仅会绝食，还会把之前吃的东西吐出来，然后还能坚持10几天。每年的5到9月是猿的繁殖期，雌性会在夜间悄悄爬上岸，然后在沙滩的向阳面上挖出一个深达40厘米的洞，然后进行产卵。结束以后还会把洞填埋起来，然后进行伪装，再从另一条路返回水中。而时间来到11月后，猿就会准时的在水底进入冬眠，这一睡就要睡到第2年4月，相当于活动半年，睡半年。猿不仅能用肺呼吸，也能用皮肤进行呼吸，因此它们在水底冬眠时也不会被淹死。在我国古代，猿的数量并不少，甚至在明清时候都还有大量的猿的存在。但是因为水体环境的破坏，加上人们的大肆捕杀，猿的数量在如今已经走到了灭绝的边缘。人们认为猿的滋味和鳖一样鲜美，甚至在《左传》中都有记载。楚国人给郑灵公献上猿肉，公子宋知道了，也想要尝尝猿的滋味，结果郑灵公赐给别人，但就是不给公子宋。公子宋一怒之下，燃指于鼎，长之而出。郑灵公因此大怒，两人不和，导致后来郑国内乱，这便是燃指一词的由来。而且猿还被认为拥有驱除蛇虫毒害、消除各种药物毒副作用，以及帮助接续肢体断筋的作用。但是猿有没有药用价值不好说，身体里沉积了一堆重金属，还有大量的如杀虫剂这样的有毒化学物质却是真的。现代的各种污染早就让野生动物体内沉积了一堆有毒有害物质，更别提各种病毒和寄生虫了。龟鳖类动物的寿命很长，因此体内积攒的重金属等有毒物质比其他动物都多。全国只剩200只的猿，数量比大熊猫还少。但还有一种生物曾被认为是猿，它们的数量比猿更稀少。全世界已知的个体只剩下4只，它就是斑鳖。斑鳖其实和猿长得有很多区别，在斑鳖的头部两侧具有斑纹，鼻子像是个猪鼻子，它的背甲和脖子也没有被皮肤连接在一起。斑鳖的体型一般也比猿更大，这些特征与猿可以说大不相同，但是斑鳖却一直被人们认为是猿的一种，管它叫做赖头猿。在中国的4大名著中就有2处关于它的记载。《西游记》中正是一只老猿载着唐僧师徒4人渡过通天河，原文这样描写它：养系寒灵真有道，多年粉盖赖头猿。也就是说，载着唐僧师徒的可能不是猿，而是一只赖头猿，也就是斑鳖。而在《红楼梦》23回中，贾宝玉也曾提到过赖头猿。除此之外，还有猿驼为梁这样的典故，指的也是斑鳖。猿和斑鳖长期以来都被误认为是一个物种。1873年，就有一位英国学者发现两者不同，并将斑鳖命名为斯氏鳖，但一直没有得到重视。1993年，苏州科技学院的赵肯堂教授用大量证据表明，斑鳖并非猿的亚种。但直到2003年，赖头猿才正式更名为斑鳖，与猿划开界限。然而猿都濒临灭绝，斑鳖的数量更是惨不忍睹。
在2011年时，世界上已知的斑鳖个体只剩下4只，其中2只在中国、越南有2只，而且中国的2只正好是一公一母。专家们从07年开始就将雌性斑鳖运送到苏州动物园，让2只斑鳖生活在一起，试图让它们繁衍后代。但是也许是年纪太大，2只斑鳖一直没能产下可以孵化的卵。在2019年时，人工繁殖计划出现了意外，雌性斑鳖抢救无效死亡，斑鳖恢复种群的希望一下被掐灭了。而越南那边的一只100岁的雌性斑鳖也在2016年死去。当时许多人都悲观地认为斑鳖的灭绝已成定局。不过2020年，越南的东莫湖又发现了一只斑鳖，并且确定它是一只雌性，而且越南政府认为在环建湖和东莫湖附近的水域中还有一只斑鳖存在。斑鳖的数量又恢复到4只，只不过这次是越南3只，中国1只。不幸中的万幸，无论是原还是曾被误认为是原的斑鳖，都还有恢复的机会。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扬子鳄最没有尊严的鳄鱼，因为每年还要靠人类伺候它们搬家过冬，搬的时候更是没得到国宝鳄鱼该有的尊重，捏着嘴壳子，拎着尾巴就被甩上了3蹦子。不过今年有些扬子鳄不需要再被羞辱，因为保护区给他们建好了就地越冬池，幸运的扬子鳄可以自己钻进去越冬。就地越冬池和往年的越冬场相比好在哪里呢？更重要的是，扬子鳄为什么永远都是一副被欺负的样子？他们真的没办法雄起吗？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寒冬来临，在宣城市的安徽扬子鳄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内，养殖的扬子鳄开始了1年1度的越冬。除了一如既往的转入暖房越冬，今年还新实施了就地越冬项目。12月10日上午，保护区7岁以下的扬子鳄开始转场越冬。这一批大约有2000多条，会在传统的暖房里度过这个冬天。小家伙们似乎早已习以为常，不吵不闹的任饲养员摆布。只是在突然靠近3轮车时，他们会发出嘶吼声，似乎是仗着车里恶多持重，但这显然是吓不到人的。到达越冬暖房后，工作人员将这些扬子鳄卸下车，然后给他们全身洗了一个澡，接着放进高锰酸钾溶液里浸泡。高锰酸钾仅做消毒杀菌之用，并不会对扬子鳄们造成什么伤害。消毒完成，小扬子鳄们还要再洗一次澡，等身上白白净净，才能进入到暖房的池里，度过一个暖和的冬天。另外一批进行就地越冬的扬子鳄也有2000多条。就地越冬项目是在2021年中央财政林业改革资金投资1615万元的项目，用于建设栖息地内生态环境、基础设施改造提升，并配套监控、保温供暖等系统建设。这些就地越冬的房子就在饲养池边，扬子鳄可以通过墙上的洞口自行爬进饲养池里越冬，这样更符合它们的生活习性。安徽扬子鳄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治理局副局长张松表示，今年首次进行的扬子鳄就地越冬，对扬子鳄高密度饲养问题有一定的舒缓作用。定点监控、行为监测等改变了人工饲养扬子鳄的传统越冬模式和越冬环境。就地越冬也减少了扬子鳄在转场过程中受到的损害，让这些来之不易的小生命得到很好的保护。扬子鳄作为唯一一种会穴居的鳄鱼，每年冬眠都要在岸边挖出一个合适的过冬洞穴。洞穴一般有10到25米长，有的在岸边滩地，有的在沼泽底部。洞口很多，有出入口、通气口，还有适应各种水位高度的侧洞口。进出通道既有陆路又有水路，这些通道连接几个小房间。这自建豪宅中还连通着地下游泳池，它们可以从卧室直接滑进水里。每年5到9月，扬子鳄会在豪宅里居住，从10月到来年4月，它们会进入到更深的冬房中冬眠。这个巢穴中铺满树叶和鸟类羽毛，可以将它们身上的温度维持在10度以上。为了在阴暗的洞穴里看得更清楚，它们的眼睛也变得很大。在冬眠之前，扬子鳄需要大量进食，在野外的食物主要为小鱼、小虾、田螺、青蛙和岸边的兔子、水鸟等小型动物。进入冬眠状态以后，鳄鱼呼吸会减慢，新陈代谢速率降低，基本不再运动，靠洞穴的保温效果维持体温，偶尔出洞晒晒太阳，吃点东西，大部分时候都很懒。
野生扬子鳄之所以要打洞冬眠，主要也是为了保护自己。毕竟众所周知，它们体型娇小，连鸭子和大鹅都打不过，还喜欢吃旺旺雪饼。然而，这样的扬子鳄确实很可爱，可并不真实。它们的体型在整个鳄鱼界确实排在后面。不过，目前已知世界上体型最小的鳄鱼，名为非洲侏儒鳄。成年体长只有 1.3 米，体重40公斤，而成年扬子鳄体长一般在 1.5 到2米，体重30到45公斤。这样的一条鳄鱼，该有的压迫感还是有的。网络上的扬子鳄会被大鹅撵进水里，被老奶奶敲闷棍，最爱吃旺旺雪饼，毫无鳄鱼尊严。但事实上，鳄鱼的面部都有特殊的水压感受器，它们会对漂在水上的所有东西感兴趣，并不是钟爱于雪饼。并且它们是彻底的肉食动物，雪饼根本不在它们的食谱内，很难消化，盲目投喂对它们的身体没有任何好处。扬子鳄被砸脑袋不敢吱声，连鹅都打不过，更是对其实力的侮辱。扬子鳄是所有小型鳄鱼中头骨最结实有力的，头部短而厚重，中间部分高耸，这样的构造能和已经灭绝的巨鳄之王普鲁斯鳄比肩。这样的头骨结构可以更好地发挥咬合力，再配上尖锐的牙齿，它们能轻松咬碎田螺和蚌壳。除此之外，扬子鳄偷吃农户养的鸭、鹅并不少见。因为体型小，所以扬子鳄还点满了防御。其他鳄鱼只是在背部进行装甲防护，扬子鳄则全身都配上厚甲，甚至连眼眶和眼皮都已经硬化。网络上，扬子鳄性格温顺，不主动伤人的宣传，是为了让普通人对保护放生扬子鳄不过分恐惧。可现在的它们却被传成任人欺负的战五渣，甚至出现了3口咬不碎一块雪饼的谣言。扬子鳄胆小不惹人，但该有的攻击力还是有的，特别是繁殖期的扬子鳄，攻击性同样很强。近百年来，人类社会快速发展，野生扬子鳄和其他动物一样，栖息地不断被挤占。过去还曾鼓励捕杀扬子鳄，这就导致上世纪50到90年代这段时间，扬子鳄数量锐减。90年代以后，扬子鳄被列为国家1级保护动物，但栖息地丧失让它们的数量很难自然恢复，只能依靠人工养殖后放归野外。扬子鳄放生是恢复种群、保护生物资源的一个重要手段。这些科学的放生并不会造成生态破坏，它们胆小温顺，不用过度担心它们伤人。但还是要记住，它们终究是吃肉的鳄鱼，那一嘴尖牙可不是开玩笑的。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消失了40年的国宝长尾鸡，终于再次回到重庆雪宝山自然保护区里。它们身披金甲，摇晃着1米多长的尾羽，正在动物保护工作者的帮助下，慢慢熟悉这片阔别已久的土地。长尾鸡这个名字听起来很普通，但实际上它们长相华丽，身份更是当之无愧的国宝鸡。消失40年，重回雪宝山，到底经历了什么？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鸡形目雉科长尾雉属的白冠长尾雉，俗称山雉、地鸡、长尾鸡，是只在我国生存的珍稀鸟种，也是1级重点保护野生动物，主要分布于我国中部和北部。它们以雄鸟头顶的白色羽毛而得名白冠，面部有一条带状的黑色羽毛，脖子上还有一圈白环，喙也是灰白色的，黑白相间的配色十分漂亮。雄性白冠长尾雉的上身以金黄色为主，腹部是深栗色，羽毛上以褐色、白色、黑色为点缀，形成了独具特色的金甲外衣。最引人注目的当属它们长长的尾巴，共有20枚尾羽，中间的2根最长，银白色、黑色、栗色交错相叠，形成了极具特色的横斑。传统戏剧演员头冠上那2根又长又漂亮的雉鸡翎，便是取自于白冠长尾雉的尾羽。相比雄鸟，雌鸟相貌就要普通得多，但体态依然优雅。头顶以及后颈大部分为暗栗褐色，额头、眉毛、喉咙等多处绕着颈部有一圈淡淡的棕黄。尾羽没有雄鸟那么长，整体花纹可以完美融入到林中草地里。白冠长尾雉主要生活在海拔400到1500米的山地森林，尤其喜爱地势起伏不平的山地阔叶林，偶尔也会出现在海拔2600米处。平时喜欢在地面觅食，是标准的杂食动物。它们的警觉性很高，虽然飞行能力不强，但只要一有风吹草动，就会快速跑走，或者跳到高处滑翔到安全范围。
每年3至6月是白冠长尾雉繁殖的季节，雄鸟开始占领自己的领地。清晨以及傍晚会快速扇动艳丽的翅膀，对异性大跳求偶舞。它们会在巢穴附近翩翩起舞，翅膀下垂，不断地使用点头功，发出咕咕声来展示自己的雄性魅力。如果求偶期间有其他雄性进入它的领地，那么大战便会一触即发，一定要分个高低不可。在重庆雪宝山消失了40年的国宝鸡，大部分时候是一雌一雄配对，不过有时也会出现一雄配2到3只雌性的扎鸟鸣场面。它们喜爱在灌木丛以及草丛之中筑巢，但巢穴比较简陋，17到27厘米左右大小，就是在地上刨出一个浅窝，垫上松针、树叶、枯草和羽毛等柔软的东西，一年繁殖一窝，一窝之中大约6到10枚卵，多的也有12枚。白冠长尾雉主要是雌鸟负责孵化，整个孵化期需要24到25天。孵化时，雌鸟一般都不会离开巢穴。如果有别的动物靠近巢穴，它们便会化身金甲战士，不断扇着翅膀跳起来朝敌人发动攻击，也不肯逃跑。就算是被迫离开了巢穴，它们也会在附近徘徊不肯离去，还是想要等敌人离开之后再去孵蛋。然而，漂亮又勇敢的白冠长尾雉已在野外消失了很久。2000年时，基本确认该物种在重庆消失，这究竟是为什么呢？据调查显示，1983年时，陕西秦岭地区的白冠长尾雉种群密度约为每平方公里 6.09 只，短短2年之后，数量急剧下降至每平方公里 1.53 只，其他地区的数量也不太乐观。而在国家级森林公园的雪宝山区域内，白冠长尾雉早在80年代初就再也没有见到它的身影。而白冠长尾雉消失速度如此之快的罪魁祸首依然是人类。一方面，人类在80年代时期大规模砍伐森林，毁林开荒，导致原本生活在山地森林之中的白冠长尾雉失去了原本的栖息环境，难以生存。另一方面原因是人类的疯狂猎杀。曾几何时，白冠长尾雉还不属于国家一级保护动物，当地的人们将它当作野鸡捕杀食肉，将它们绚丽的羽毛拔下来售卖。它们漂亮的尾羽被当作装饰品，甚至出现了供不应求的情况。由于白冠长尾雉喜欢去田间吃谷物，不少农民为了保护庄稼，在田间放毒饵以及农药化肥的广泛使用，都导致野生白冠长尾雉频繁出现中毒的情况。还有偷猎者在繁殖季节用雌鸟引诱雄鸟上钩，捉去贩卖，甚至卖到了国外。据不完全统计，单单一个温州标本厂在1974到1976年间，从温州收购的雄鸟共计就有983只。渐渐的，漂亮的金甲战士白冠长尾雉就在森林里消失了。2023年12月5日，重庆雪宝山再次出现了国宝鸡的身影。有人回忆，上一次在雪宝山见到它们还是40年前。白冠长尾雉重现，国内动物保护工作者功不可没。2000年，在重庆宣布野生白冠长尾雉消失的这一年，毕业于东北林业大学的匡高翔来到了重庆动物园。时隔13年，重庆动物园引进2雄3雌白冠长尾雉，正式开展人工繁育工作。经过一段摸索时期，专家渐渐掌握了人工繁殖的要点。2017年，动物园里增加了6只雌鸟，一年内共计产卵270枚。2020年成功繁育出50只雏鸟，2021年繁育出上百只，数量倍增。随着人工繁殖的数量越来越多，开始逐渐尝试将白冠长尾雉放归野外。其实，自然界中的某一物种数量减少或已消失不见，只要是能够人工繁殖的，国内的动物保护工作者们就会展开相应的野化训练，最终目的都是将它们放回野外。湖南是我国雉鸡类动物的重要分布地。90年代起，湖南省就开展了珍稀雉类人工繁育研究以及技术攻关等相关工作。到2003年时，雉类繁殖成活率已超过80%，并繁育出了200多个成员的群体。这些人工繁育的雉类经过一系列野化训练之后，就会逐渐开始放归。野化放归并不是将动物直接放回野外就行了，首先需要结合放归动物的生活习性以及特点来寻找适合的基地，既要远离人类活动区域，又要有充足的水源、食物，符合动物野外生存的条件。之后还需要长期考察动物在野外的生存能力，保证它们身体健康情况达标。要做到能够彻底不依靠人类，也能在野外生存繁衍，才能正式放归。
放归的地点选择也尤其重要，要远离人类活动范围，能让它们迅速适应环境，并且有足够的食物、栖息地等，最好就是动物原本的分布地。放归前，工作者还会在动物身上安装定位设备，对它们进行长期的行踪调查，这些信息也是重要的经验积累。2008到2017年间，在长沙、浏阳、株洲等多地共计放生200多只雉类，其中包括红腹锦鸡、白颈长尾雉等。2021年9月期间，还在常德石门自然保护区放归40只白冠长尾雉。如今，雪宝山的白冠长尾雉人工繁育以及野化训练也逐渐成熟。时隔40年，我们再一次在雪宝山见到了这种我国独有的国宝鸡，也算可喜可贺。希望有朝一日能够再次看到它们自由地栖息在森林里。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有业内人士测算，国外养猪在咱们中国市场上占比达到97%到98%，甚至很多人从来没见过中国土猪到底是什么模样，更是完全不知道这些土猪就连猪毛都是战略物资，曾在2战期间给中国赚回了几千万美元。可如今国内养的基本都是洋猪，土猪作为国宝级功臣，不仅被人遗忘，甚至很多品种要么已经绝种，要么都快要灭绝了。咱们国家明明有着长达9000多年的养猪史，怎么本土猪的猪生还如此艰难？中国土猪又是怎么成为抗战功臣的？下面我们就来详细说一说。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猪在中国的地位并不低，比如家这个字，宝盖头下面的史就是猪的意思，而且这个字早在周朝就有了，也就是说那时候就有了无猪不成家的概念。而猪肉则是中国人餐桌上必不可少的美食，苏东坡就曾写过一首《猪肉颂》，专门歌颂猪的美味。各地大厨也为当地猪肉们安排了最合适他们的烹饪方法，比如东坡肉选用金华猪才能达到最高境界，回锅肉的最佳食材则是成华猪。然而如今我们的餐桌上几乎不会出现这些最佳品种，它们几乎已经被外来洋猪取代，而且这种取代不只是餐桌上，还存在于我们的文化里。比如说，现在一提起猪，你会想到什么？是不是脑海里马上会浮现粉粉白白、肥肥胖胖的一头猪猪？但咱中国的本土猪大多不长这样，它们的长相要豪横得多。名气最大的猪界代表当属猪八戒，吴承恩这样描述他：是一条黑胖汉，后来就变作一个长嘴大耳朵的呆子，脑后又有一溜鬃毛。由此可见，大部分中国土猪并不是白胖子，黑胖子才是他们的本体。中国土猪标志性的猪鬃在2战期间可是立了大功的国宝，给中国赚了几千万美元。所谓猪鬃，就是长在猪背脊和颈部位置5厘米以上的硬毛。这个毛可不得了，因为它的品质实在是高，软硬适中，有韧性也有弹性，而且还不容易变形，耐潮湿，不受冷热影响，简直就是天选刷子毛。注意，这些优点都是咱们中国土猪的猪鬃独有的，别的地方根本拼不过。比如印度，因为气候原因，他们那里的猪鬃就很软，刚性不行，不适合做成刷毛。那为啥成为天选刷子毛在2战期间那么重要？这是因为需要用猪鬃刷清理和保养热武器，尤其是枪管、炮管，保养不好会直接损伤枪炮，因此对刷子的要求可是相当高，只有质量好的猪鬃才能胜任。所以那时美国甚至把猪鬃列进了 A 类战略物资，重要程度与军火齐平。而对中国来说，猪鬃则成了对外贸易的硬通货。在抗日战争时期，很多国家都曾给我国提供过贷款，但那时咱们哪有钱还呢？没钱就只能易货偿债，也就是用一些资源抵偿，这其中就包括猪鬃。从1938年到1944年，我国光是猪鬃的出口收入就达到了3000万美元。所以在战争时期，中国土猪绝对称得上大功臣。只可惜战争结束后的和平年代，中国土猪的地位和数量都出现了断崖式下跌。其实建国以后到改革开放前，中国土猪活得还挺愉快，他们有自己的生活节奏，粗饲放养，生长速度也比较缓慢。而从肉质上说，它们属于脂肪型，也就是说肥肉比较多。那个时候还没什么养猪场、养殖场，大多是自家养猪自家吃，主打一个自给自足。但后来大家的生活质量普遍提高，对猪肉的需求量大大增加，工业化养猪成为主流。
一旦成为生意，生产效率和利润最大化就成了关键。而这时市场的需求是啥样的呢？从肉的种类来看，肥肉不再吃香，对瘦肉的需求反而更大。土猪虽然口味更好，但瘦肉率只有35%左右，而洋猪却能达到65%以上，所以洋猪更受市场的欢迎。除此之外，洋猪还有一个优势就是长得快，3斤饲料就能长1斤肉，100天就能出栏，这些咱们中国的土猪可做不到。这个数字单看可能平平无奇，但从批量养殖的角度看，差距却会成倍放大。在生意面前，土猪、洋猪选哪个显而易见。上世纪80、90年代左右，洋猪入侵正式开始，长白、杜洛克、约克夏等洋猪品种很快就占据我国90%以上的养猪市场。那么问题来了，这些洋猪品种从哪儿来呢？答案当然是买。只不过这个方法可解一时之急，却也会造成隐患。所以我国虽然是养猪大国，却一度被猪芯片问题卡脖子。所谓猪芯片，就是猪的育种，或者说种猪培育。种猪在整个生猪养殖产业链中都是金字塔顶端的存在，身价特高。可我国却一度陷入了重引进轻育种的误区，为啥呢？因为育种不如引进来钱快，培育种猪新品种是个煎熬，还不一定能见成果的事，耗时长，至少需要10到15年，投入多，而且见效还慢。引进的话可就容易多了，一手交钱一手交猪就行。尤其养猪市场优势又那么明显，直接买过来不就万事大吉了？但是别忘了，捷径等于短路，走多了很可能出问题。最明显的问题就是对外国种猪的路径依赖，而且种猪也要更新换代的，所以没几年就得花大价钱重新引进，这实在有点受制于人。就拿2021年来说吧，这一年我国引入了2.4万头种猪，价格高达15亿。要知道，猪肉可是我国第一大肉类消费品，如果猪芯片的问题一直不解决，那会不会有一天我们也会陷入天价猪肉的困局？想要避免这种困境，就要未雨绸缪，早日研发属于咱们国家自己的生猪品种。不过还好，国家也早就注意到了这个问题，猪芯片的发展正从刚起步迈入快车道。2021年，农业农村部就推出了全国畜禽遗传改良计划，其中就提出了到2035年，我国种猪核心种源自给率保持在95%以上，并形成华系种猪品牌，培育具有国际竞争力的种猪企业3到5个的总体目标。而且早在2019年，就有科研单位对咱们的中国土猪做改良研究，他们选的是金乌猪，改良之后瘦肉率能达到56%，市场上颇受青睐的1号黑猪，也是科学家们不断改良培育的科研成果。这些经过改良的种猪出栏时间更短，养殖成本更低，而且还保留了土猪肉的好口味。相信随着优质品种的不断推出，中国土猪将重新成为国人餐桌上的主流，而猪芯片的逆袭也一定可以实现。我们的猪肉自由终将掌握在自己手中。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
这些栅栏今天终于开饭了。看到一片狼藉的麦田，气急败坏的农民们马上联名写信上交了政府，请求帮助。这些农民原本都是军人，在军队里关系错综复杂，政府也很重视，表明了态度，直接朝儿苗单方面宣战了。当然，毕竟是一群鸟，政府只派了1名上校和2名士兵，外加2挺机枪和1万发子弹。不过名字倒是取得很好听，澳洲皇家军团。澳大利亚朝一群鸟宣战了。这件事在1932年的国际上引起了不少的热议。不过，几名被派去参战的士兵却是信心满满，毕竟只是一群鸟嘛，还是不会飞只会跑的儿苗，能有什么难度？这些士兵很快找到了儿苗群，一大堆儿苗聚在一起，黑压压的一片，看到人来了也不跑，而是停在原地观察。这也是儿苗的一个特点，喜欢跟踪和观察其他动物。这在士兵们眼里就显得傻乎乎的了，这都不跑，真是傻鸟。士兵们组装好机枪，朝着儿苗群开始扫射。结果枪声一响，受惊的儿苗们马上一哄而散。儿苗们平常是独居或者2、3只在一起生活，只有在食物缺少、需要迁徙的时候，才会默契地临时汇聚成群。在面对危险时，他们就会四散奔逃。这样，即使是捕猎者，最多也只能去追那么几只。没想到这办法在此时也起了作用。儿苗的奔跑时速在50到70公里之间，不管是在平地上还是坑洼的荒地上，都跑得又快又稳。草丛、树林、河流都能轻松越过。士兵们刚刚开枪，这些儿苗马上就跑没影了。等到儿苗们钻进树林，那就更没辙了。上校反思了一下，决定安排一个可行的战术，制定详细的作战计划，搞伏击。于是，澳洲皇家军团在当地的一个水坝设下伏击，将1000多只儿苗引入埋伏圈，然后就是无情的扫射。结果没过一会儿，他们的机枪卡壳了，儿苗们迅速逃跑。一统计战果，总共击毙12只儿苗。就这样，一段时间过去，人们对战果进行了统计，发现子弹用掉了至少2500颗，儿苗大概死伤了300多只。对比2万只的总数，只能说是杯水车薪。以儿苗一年能产10到20多枚蛋，孵化出来的小儿苗成年率达到80%来看，这点战损根本不算事儿。经过讨论，政府觉得战果太小，收效甚微，只能撤出战场。这第一次儿苗战争算是失败了。带着2挺机枪的澳洲皇家军团竟然被一群鸟打败了，这面子上过不去啊！加上刚退伍的农民们关系过硬，说服了澳大利亚政府高层，政府又一次派出了澳洲皇家军团的1名上校和2名士兵，带上更多子弹，准备发起第2次儿苗战争。这次仿佛第1次儿苗战争的重演，有战果，但是不多。面对四散奔逃的儿苗，上校下令边开车边射击，机动作战。结果因为凹凸不平的路面，车辆行驶起来枪口歪得不行，子弹都不知道射到哪里去了，能不能打中儿苗全看运气。最后一只儿苗撞到了车上，脑袋卡在了方向盘里，车辆熄火。在经历了快1个多月的围追堵截，射出了接近1万发子弹后，筋疲力尽的士兵们顶不住了，只能再次撤军。负责领导的那名上校提交了报告，宣布他们杀死了接近1000只儿苗，平均10发子弹就能消灭一个敌人。只不过对比2万只的儿苗总数，这也只是消灭了敌人总数的5%不到。第2次儿苗战争又失败了。也许是知道太过丢脸，上校专门在报告中提了一句：本次行动无人伤亡，是儿苗的首领太过狡猾，对我们实行了游击战术。儿苗群里确实是有这么个特殊的首领，负责放哨，在危险到来时提醒儿苗们四散奔逃，所以也不能算上校说的有错。这场战争成了一个著名的笑话，被列入史上最不靠谱的5场战争之一。其他几场战争分别是从宣战到投降，总共40分钟的战争；因为一头猪引发的战争，持续了335年但是零伤亡的战争；准点上班打仗，下班一起。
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西藏最罕见的金色神兽，体重接近1吨。广袤的羌塘自然保护区内，一头浑身金黄色毛发的巨兽飞奔而过，身上金黄色的长长毛发在奔跑中肆意飞扬，气势如虹。藏语中它叫做吉雅克，就是指在这片高原生活的野牦牛。青藏高原的野牦牛目前也只有几万头，是中国重点保护的国宝动物。而这金色的野牦牛更是国宝中的国宝，传说1万头野牦牛里只能出1头。这金色牦牛究竟有何独特之处？为何会如此罕见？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这浑身金黄色的巨兽，头上长着又弯又尖锐的牛角，和浑身黑毛的普通野牦牛不同，名为金丝野牦牛，仅存于西藏羌塘保护区。普通的野牦牛已经是国家1级保护动物，金丝野牦牛更是国宝中的国宝。再仔细一看，它身上的毛发长得也有些奇怪。那肚皮上长着一圈金色的长毛，毛发目测有40厘米之长。除此之外，臀部以及4条健壮的腿上毛发也较长，还有拖着一条长长的毛茸茸的尾巴。据说这金丝野牦牛来头不小，是我国西藏地区的雪域神兽。野牦牛隶属于偶蹄目牛科，是青藏高原独有的物种，通常毛发呈现出黑色、黑褐色、棕褐色。目前总数量估计只有3到5万头。在我国西藏北部可可西里山脉以南到念青、唐古拉和冈底斯山以北是羌塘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总面积24.71万平方公里，平均海拔5000米以上，保护着独有的生态系统以及多种大型有蹄类生物。这里是野牦牛的主要分布地，也是人们最早发现金丝野牦牛的地方。20世纪80年代，有人在羌塘发现了身披金色毛发的野牦牛，打破了人类对牦牛的传统认知。由于它们身处高原且被人发现的时间极短，目前还没有太多研究报道。不过，这金丝野牦牛却比大熊猫还稀有，因为它种群数量不超过200头。金丝野牦牛与传统意义上的野牦牛最大的区别是浑身金色透亮的毛发，在阳光的照射之下，看起来就像是威武神秘的雪域神兽，让人不由自主地生出崇敬之心。雌雄金丝野牦牛都有角，体长约为1.6到2.2米，重达500到800公斤，体型壮硕，是家牦牛的2到3倍大。主要栖息在海拔4000到6100米的高原荒漠，是耐寒怕热、性情凶悍、嗅觉灵敏，还喜好结群生活的物种。金丝野牦牛的准确记载出现在80年代，不过早在100多年前，可能就已经被西方探险家发现过了。1896年，一位名叫亨利的西方探险家来到我国西藏地区。他的笔记之中提到，他在这里发现了新色型的野牦牛，并记载称，野牦牛大部分为黑色，只有极少数出现罕见棕色。可能这位亨利是第一个见到并记录金丝野牦牛的探险家。可惜的是，他的记载之中只提及寥寥数笔，我们无从了解其长相，更不知道这罕见的棕色野牦牛身在何处。直到1987年7月，藏族居民发现金色皮毛野牦牛，它才真正意义上进入人类的视野。从一群黑色、棕色的野牦牛里发现罕见的金色，的确让人百思不得其解。有人认为应该将金丝野牦牛归属于野牦牛的亚种，也有人认为它们应该与普通野牦牛区分开来，不能被列为亚种。两种观点争论不休，所以目前还没有正式确定为野牦牛亚种。科学家为了解开金丝野牦牛的秘密，曾多次进行抽样调查。1988到1992年期间，美国一位生物学博士乔治接受中国邀请，千里迢迢从美国赶赴我国西藏开展研究工作。调查发现，金丝野牦牛数量极少，仅占野牦牛的2%，极为稀有。它们不仅跟同色的野牦牛一块成群结伴，也会跟黑色或棕色的野牦牛过集体群居生活。金丝牦牛产下的小牛犊不仅有金色，也有黑色，因此乔治博士认为，这罕见的金色毛发可能是色型突变所致。动物的色型可以说是一种细微而稳定的基因突变，主要体现在毛色上，也有可能带有其他基因层面的分化。而在野牦牛身上，绝大多数野牦牛都是黑色、棕黑色，那么这种固有的颜色便是它们的基本色型。若是2头黑色野牦牛突然生出一头金色的牦牛，那么就是色型上发生了突变。色型的突变可能与隐性或显性基因复杂的遗传有关，也可能是基因突变所致，十分复杂。但不管怎样，若只是色型突变，则不能单独被区分为另一个亚种。不过，色型突变也仅仅是一种猜测，目前还没有足够的科学数据支持。
2014年，我国林业科学院专家研究了金丝野牦牛跟普通野牦牛的遗传差异，检测发现两者之间的确存在较大遗传差异，属于亲缘关系。从这一点来看，金丝野牦牛与普通野牦牛的确能够划分成不同亚种。2016年，我国一支科考团队进入羌塘保护区，打算再次对它们一探究竟。10月，他们深入西藏无人区探险，大家再次见到金丝野牦牛的身影。它们浑身金黄，四腿上都覆盖浓密而厚实的金色毛发，腹部那微微卷曲的长裙毛特别亮眼，在荒漠之上奔走，裙毛随着跑动在翩然飞舞，带着一种独特而霸气的帝王之色。1万头野牦牛里才有1头金丝野牦牛，还大多生活在羌塘北部日土县境内，距离拉萨约1500公里，只有在人迹罕至的高原荒漠才会出现。它们身上厚重的皮毛能够遮风挡雨，起到良好的保温作用。牛皮之下的脂肪能够保证身体体温，即便身处零下40度的低温，也能毫无阻碍地行动。能够在高原生存的一大原因，是因为它们有独特的呼吸系统，气管又粗又短，胸腔面积和肺部体积比家牦牛更大，肺活量极大，能让野牦牛在低氧高原中呼吸到更多氧气。检测发现，野牦牛血液中红细胞、血红蛋白以及白细胞的含量很高，能够运输更多氧气，让身体迅速适应高原气候。强有力的心脏再将富含氧气的血液输送到身体各个部位。金丝牦牛出现的次数很少，科学家们暂时还没研究出它们到底是不是一个独立的物种。对此，有人提出不同见解，认为金丝野牦牛可能是患上白化病所致。患上白化病的人皮肤白皙，就连身上的毛发也会变成白色，而白化病的动物里的确也会出现体色是金色的。那么金丝野牦牛有没有可能是白化的结果呢？白化指的是生物体内的黑色素细胞缺乏酪氨酸酶，不能形成黑色素，于是体色就变得很浅厚，完全没有色素，皮肤变白，身体的毛发变成银白浅黄色。除了皮肤毛发之外，白化病还有个标志性特征，就是眼睛虹膜以及脉络膜也会因为缺失黑色素变成透明的，然后眼底丰富的毛细血管颜色就会透出来，因此很多白化动物的眼睛都是红的。其实白化的动物在大自然中也较为常见，譬如白化老虎、狮子、蝙蝠、孔雀等等，也曾出现过白化植物。不过白化的植物没有叶绿素，难以存活。如果金丝野牦牛独特的颜色真是白化所致，应该是浑身雪白或者浅金色才对，而它们身上的毛发并非银白色，而是呈现出金黄色或浅棕色，身体毛发的颜色还有深层不同的颜色对比，足以见得它们身上的金丝毛发并非白化而成。金丝野牦牛身上存在着太多秘密，然而它们现在的数量不超过200头，极为罕见，很难研究。它们到底是不是一个独立物种，这个难题只能留给未来的科学研究了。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